你听过有一种曲风叫做酸爵士吗？如果有，那你能举出华语歌曲中这种曲风的例子吗？相信除了这首《印第安老斑鸠》，你应该很难再找得到第二首了。我们也很庆幸歌手2024能带大家重新认识这首神曲。而很刚好的，不久之前我们也分析过黄轩的歌曲，想知道这个人多有才华，不妨回顾一下之前的影片哦。如果说周杰伦音乐生涯中最天马行空的歌曲，又或者第一张专辑中编曲最前卫的作品，那么《印第安老斑鸠》应该是不少人的首选。即使放到20年后的今天，还是一个字，猛。且不只是编曲前卫，里面甚至还出现了一段超难的 rap，你敢试唱看看吗？一个字，绝。这首歌由周杰伦谱曲，方文山填词，洪敬尧编曲。洪敬尧是谁啊？他就是以父之名三年二班的编曲。周董早期神曲一大票都是出自洪老师之手，所以说真的大概只有画质可以看得出来，这首歌是西元2000年发行的。而无论是从填词、谱曲、编曲的角度，这怎么看都像是来自未来的作品呢、啊？就让我们开始吧。光是前奏，超多细节。第一个出现的有点像是电台调制讯号的声音，再来是赛马场的马蹄声，接着有一个奇怪的人声，你听得出来内容是什么吗？这大概可以放入周杰伦歌曲十大未解谜团中了。目前网络上流传着两种版本，第一种认为歌词像是个老外在说你的窝就在那，第二种则是别走位专门的。至于真实版本是什么，恐怕只有洪敬尧老师知道了。你觉得这句歌词的真面目是什么呢？欢迎留言分享自己的想法哦。接着还有这么一段广播，听起来不是正统的英文发音。貌似是这样的。Nice。再来就是各种滑稽的人生素材。接下来就是有点像酸爵士风格的前奏了。可能有些人会问，酸爵士酸在哪里？事实上 acid 这个词在这里代指的是一种迷幻药物，因此如果翻成迷幻爵士其实会更合理一些。这种曲风除了钢琴，也常常会利用到小号或长号之类的管乐器，往往有浓厚的 funk 味以及灵魂乐与 disco 的元素。回到《印第安老斑鸠》的前奏，仔细听听，其实还有刷碟声，以及一开始那猎奇的人声音效。哈，真不知道洪老师当年是从哪里找来这么多的声音样本。简单来说，光是前奏就充满了西部风情，就好像坐在德州某间小酒馆一样。这歌词已经是天马行空的另一种境界了。大峡谷也意味着背景故事确实就是坐落在美国西部。值得注意的是，这边还一度出现了钢棒吉他的声音，这算是美式乡村音乐标志性的乐器，不妨仔细听听看背景。7年后的牛仔很忙也有应用到这种乐器，
而凯斯利其实也用过这种乐器哦。周杰伦的唱法也相当有个人特色。这首歌处处都是亮点，虽然很多都是 MIDI 音效，但换个角度想，在缺乏高品质录音的设备环境下，还能诞生出这么一首神曲，真是令人钦佩不已。即使进到副歌前那一小节的留白，你知道留了多少细节吗？除了人声以外，还有像即兴一般错落的钢琴声。就当你疑惑这首歌究竟爵士在哪时，其实背后即兴的音符就已经悄悄解答了。现在让我们听听看副歌。你老板就对的那么多，几点都没有歌，谁也能过。这首歌除了拍点不好抓，音高也是不容小觑的，除了唱到喘不过气，很可能还会破音。林约翰的主唱甚至觉得这首歌是周杰伦众多歌曲中最难唱的。没错，我心中难唱的第一名就是印第安老斑鸠。副歌后面几句背景更是加进了摇火声，这相当把美式嘻哈的元素也融进来了。而看到这里，凯斯里的观众应该会好奇，奇怪，怎么今天完全没有提到和弦进行？绝对不是忘记了，那是因为整首歌几乎只有两个和弦在往返。意不意外？开不开心？什么？那么复杂的一首歌曲竟然只有两个和弦？是的，这首歌算是低小调的，除了本位的 Dm7 和弦之外，另一个就是 G7 和弦了。这两个和弦基本上贯彻了整首曲子。另一个有趣的点就是，这里用到的是 G7 而不是低小调的 Gm7 哦。这意味着歌曲的曲式接近于 D Dorian Mode， 也就是多利安调式。对于这首中古调式有兴趣的，不妨回去复习一下之前的影片哦。然而主旋律的部分却没有这种迹象，副歌段落甚至还有不少夹杂半音的乐句，听起来反而更有蓝调的味道。接下来我们到了间奏的部分，你可以仔细听听看鼓点。不寻常的节拍让曲风饶富趣味，当然还有更不寻常的部分，比如接着下来的这段 rap。其中这几句的节拍几乎可以肯定的说，那是种前所未有的唱法。尤其他中间有一段 rap， 那节奏真的是非常非常难。别以为很简单，不信你来试试看。更令人惊诧的是，这个神来一笔的说唱段落竟然只是周杰伦第一张专辑中其中一首冷门歌曲的间奏片段。回到第二段主歌，还是有些小细节和第一段有所出入，比如这种突然放松声带听起来像破音的唱法。又或者进入副歌前多了几个拍点的留白。到了副歌，可能连周杰伦都觉得太难唱了，必须休息一下。太难了。当然，大概最令大家感到兴奋的，这句原本把“包括像猫的狗”直接唱成“包括他妈的狗”。一个字，绝。而在第二遍间奏休息的片刻，洪敬尧自然不会放过编曲细节。你瞎屁啊！这位原本已经诙谐的歌曲又添了种自嘲感，而相信不少人对于这首歌无厘头的歌词感到好奇，
方文山把将近30种动植物用不同的画面带入歌曲中，就像是蒙太奇一般的电影手法，全然跳脱流行歌曲中爱情青春的寻常主题。此外，仅两个和弦一套进行，却能编织出如此多变的编曲结构，把原本可能最无聊的一首歌打造成整张专辑最有趣的作品。这也不禁令人叹服周杰伦早期团队的创作实力。相比于七年后发行的《牛仔很忙》，这首《印第安老斑鸠》的想象力可以说是空前绝后的。而周杰伦之所以称霸华语乐坛，其实不仅仅是钢琴才华与作曲能力，他能驾驭得了千变万化的曲风，这是许多歌手难以效法的。最后来分享一个有趣的网络传说，内容大致上是这样的：我弟特别喜欢周杰伦，通讯录里都是用周杰伦的歌名做备注，比如给老妈的是听妈妈的话，给老爸的是以父之名，给他女朋友的是可爱女人。我很好奇他给我的备注是啥，我去翻了一下他的手机，发现他给我的备注是喜欢这次分析的话，不妨按赞、订阅与分享哦。你希望我们来分析哪一首周杰伦的歌曲呢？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我是旁白风鸣，我们下次见。